讲到即马民众党主席郭文铁因为经发声案羁押禁见，风声讲准备要死。即马民众党的前立委蔡碧如被表明讲，已经辞掉台中市府的顾问工作，决定要选中央委员。敢是为着选党主席，蔡碧如是强调，若是黄国昌要出来，伊绝对会支持；若是无人出来，伊愿意来担。柯主席据说啦，他们说这礼拜那个检调要起诉，所以我才会想说，这时候是不是应该要挺身而出？呼吁民众党攻击，即阵应该团结一致。现届台中市政顾问的前民众党立委蔡碧如，要向台中市长罗秀燕请辞，来参选党中央委员，甚至无排除争取民众党代理党主席。党内人士表示尊重，不过认为即阵重点应该是要全力挽留郭文铁。目前党内的步骤是选中央委员嘛？那至于是不是要选党主席，我想这可能暂时先保留。这时阵来讲这，我们会撕裂啦，绝对不是碧如姐的本意啦。你哪有可能安尼做啊？如果真的这样做，我真正无度接受哦。因为强化城这案件，郭文铁因为伫规划，依照民众党党章规定，党主席请辞也是因故无度执行职权时，由中央委员互推一人代理，所以明年1月19选出来中央委员就具有代理党主席的资格。民众党也设有当年中央委员，名单包含党主席郭文铁、立民党团三长黄国昌等，也台北市议会党团总调张志豪等人，只是对着郭主席的辞职批，秘书长周如修讲，到即阵也未收到。目前并没有收到相关的信件。这一刻，因为最重要的工作其实是如何因应起诉后的状况，然后这个全力把柯 P 这个拉出来。我们很清楚认为这是一场政治追杀、政治迫害，因为司法是不公正的，所以我们会力挺柯文哲到底。我们认为他应该会从善如流，爱我们这个党，他会接受我们的慰留。全党强力慰留，周如修也强调，若郭文铁遭到起诉的，依据党章看情节处理，并且评估起诉书的内容，只要由民众党中评会做出独立判定。记者宋亚报道。